好喝哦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哎呦，那我干脆把整壶都给你好了，多喝一点啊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哈？哦，我叫杜明山，明天的明，山佛的山，明山，嗯，好听。谢谢。我儿子啊，自从写评论出名之后，你是第一个找到这里来的哦。你儿子，所以你是实验的妈妈？别激动，别激动。